它是美军成立最早的联合作战司令部，它是目前所有联合司令部中规模最大的一个，它是美国全球战略最关键的一部分，它就是美国印度洋太平洋司令部。做视频不易，求观众老爷们点个赞，小编跪谢。印度洋太平洋是美国未来最重要的地区，我们面临着最大的安全挑战，仍然是美国的优先战区。这是2021年5月1号，美国海军上将约翰·克里斯托弗·阿奎利诺在成为第2任美国印度洋太平洋司令部司令时的就职发言。而这位一身荣誉的美军印太新帅所表明的态度，也再一次令世界开始关注起这个刚刚改编仅有3年的美军联合作战司令部。美国印太司令部的历史最早可以追溯到20世纪40年代。1947年1月，随着第2次世界大战的结束，世界形势刚稳定2年，便又开始风云突变。以美国为首的北约同以苏联为首的华约开始了著名的冷战对抗。所以，出于控制远东局势的需要，美军遂正式成立了远东指挥部和太平洋司令部。此外，值得一提的是，太平洋司令部司令还兼任太平洋舰队司令。1957年7月，鉴于组织变换和简易指挥的需要，太平洋司令部在纳入远东指挥部的同时，还将阿拉斯加指挥部所管辖的部分区域并入负责范围。除此之外，太平洋司令部还在夏威夷正式组建了太平洋独立陆空部队指挥部。1957年10月，出于种种军事原因，太平洋司令部的总部所在地由马卡拉帕变为了同样是太平洋海军陆战队总部的史密斯营。1958年1月，随着太平洋舰队在改组后成为太平洋司令部的下辖单位，美国太平洋舰队与其司令官至此成为了一个独立的组成部分。1975年，由于在1947年成立的阿拉斯加指挥部被裁撤，太平洋舰队司令部遂奉命将印度洋、南亚和北极的军事力量划归自身编制的同时，还接管了阿拉斯加指挥部的辖区。1976年5月，随着太平洋司令的辖区进一步延伸到非洲东海岸，使其所负责的范围达到了1亿多平方英里，囊括了包括50%的地球表面。1983年10月，太平洋司令部的辖区再一次急速扩大，包括朝鲜、蒙古等众多亚洲国家的所在区域被纳入到该司令部的负责范围。1986年，随着哥德华特·尼克尔斯重组法案的通过，使其对美国国防部进行了最彻底的一次改组的同时，还令太平洋司令部指挥官拥有了为完成特定任务所必须的临时权利，并且可以雇佣私人部门以保证任务顺利完成。1989年到2000年，由于美国的战略中心开始向中东地区倾斜，阿拉斯加指挥部随即再次成立。加上美国中央司令部和欧洲司令部的数次划分，使得太平洋司令部的负责范围被多次削减。2001年，出于美国全新防御战略的需要，美军的全局统一指挥体系开始发生变化。随着基于国土安全而正式成立的北方司令部，加之对各美军指挥部所进行的各种变化，使得太平洋司令部也迎来了重大变革。在将南极划入到自身辖区的同时，其所管辖的北美西海岸区域则被划入北方司令部的负责范围。除此之外，阿拉斯加指挥部也被划入北方司令部的同时，仍然在需要时接受太平洋司令部所发布的统一命令。2002年10月，时任美国国防部长的唐纳德·伦斯菲的命令，美国太平洋司令部总司令改称为美国太平洋司令部司令。至此，美军除了总统以外的所有最高指挥官，其名讳均不能为总司令称呼。2008年12月，由于本年度统一指挥计划的正式通过，美国非洲司令部随即正式成立，并将非洲东海岸的马达加斯加、科摩罗、留尼旺和毛里求斯等4个岛屿国家在内的东经68度以西的印度洋区域，从美国太平洋司令部辖区划入到自身负责范围之中。2018年5月30号，鉴于兵力规模与编制变换的考虑，时任美国国防部长的詹姆斯·马蒂斯正式宣布将太平洋司令部改名为印度洋太平洋司令部，美国太平洋司令部司令也随着其单位改称为印度洋太平洋司令部司令。美国印度洋太平洋司令部为美国最早成立的联合作战司令部，也是目前所有联合司令部中规模最大的一个，简称美国印太司令部，原称美国太平洋司令部，总部位于夏威夷檀香山旁史密斯营的尼米兹麦克阿瑟大厦。
其辖区南北从北极到南极，东西从美国西岸到巴基斯坦，囊括了世界上人口最多的国家、最大的民主国家和最大的穆斯林多数国家。其中1/3以上的亚太国家是小岛屿国家，包括了世界上最小的共和国和亚洲最小的国家，范围达到2亿6千万平方公里，占地球表面52%地区的军事行动。该司令部所属的军种司令部有下辖第25步兵师、第7步兵师、陆军阿拉斯加地区司令部、美国驻日陆军司令部、第9区域支持司令部、第94陆军空中与导弹防御司令部，兵力约10万6千人的美国陆军太平洋地区司令部有下辖第3舰队和第7舰队，兵力约200艘舰船和1100架飞机的太平洋舰队司令部，有下辖第1远征军和第3远征军，兵力约8万6千人和640架飞机的太平洋海军陆战队司令部，有下辖第5航空队、第7航空队、第11航空队和第13航空队，兵力约4万6千人以及420多架飞机的太平洋空军司令部等，还有众多次级联合司令部、常设联合特遣部队和其他支援单位。以上部队共计约有37万5千名美国军人和文职人员，占美军现役官兵的20%，其中又大致分为10万人员规模的前沿部署兵力，其余则由前沿基地人员和美国本土基地人员所组成的20万兵力规模。除此之外，在该司令部的部队编制中，还有着1200多名特种作战人员。作为美国规模最大和历史最早的联合作战司令部，美国印度洋太平洋司令部的最高指挥官虽然可以直接向美国国防部长进行工作汇报，但是如果想要得到总部所在地位于夏威夷的美国太平洋陆军、美国太平洋舰队、美国太平洋空军和美国太平洋海军陆战队4个部队指挥部的支持，则必须在正式体制上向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汇报，或者直接通过国防部长向美国总统汇报。如今，作为美国全球战略部署中极其重要的一环，历时70多年的美国印太司令部在今天所参与制定的计划，已经不再集中于如何推进亚洲之间的军事交流，而是把战略中心倾向到怎样强化亚洲的军事对抗，以此来保证美军在军事上的自身优势。而且由于该司令部因其自身极广的负责范围，导致其需要进行的工作也是又多又杂，所以对于印太司令部所提交的报告，美国国会和五角大楼都尤为关注。换句话说，凡是印太司令部所提交的报告，都有可能直接改变美国的全球战略部署。除此之外，美国的战略决策部门也会积极采纳印太司令部的意见，从而根据这些意见调整美国全球战略部署的未来发展计划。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喜欢的朋友可以点赞、关注、加评论，我们下期再见。